请看四圣地品，灵寺世界第七段，西南方鲜少世界苦圣地第二句，第二句看起，或名细复处。这个名号啊，很值得我们警惕啊！世间的果报，确确实实啊，是细复处。佛在经典里面常常用牢狱比喻六道啊，堕在六道里面的众生呢，就如同啊在监狱里头啊受这个刑罚。六道有苦乐不相同，又如监狱里面的这个刑罚有轻重不等，三恶道这是刑罚重的，三善道了这刑罚轻的啊，所以比较起来呢，好像三善道啊，是乐啊，乐多苦少啊，这个三恶道啊，苦多乐少，甚至于地狱里头啊，只有苦没有乐。佛在《法华经》里面又把这个六道比喻作火之啊，六道像六层大楼，大楼已经起火燃烧了，住在里面的人啊茫然无知啊，不知道出离啊，不知道离开，世尊这些种种比喻都是摄除世间的苦报啊，苦圣地啊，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大乘经论里面告诉我们，法界确确实实是一真，法界，法性、法相、法身，其实名不一样啊，意思呢可是完全相同啊，法界清净，法界从来不染着，法界不生不灭啊，法界没有大小，没有来去啊，换一句话说，法界这个确确实实没有时间没有空间
啊，空间远近呐，时间先后啊，这个在法界里通通没有啊。啊，最近难为科学家了，也证实了。啊，他们证明时间跟空间呢，不是真的，那不是永恒的，在某种条件之下了，时间等于零，空间也等于零。啊，那什么条件呢？在佛法里面讲，为证方知，就是证入法界，这就是科学家所讲的条件啊。啊，证入法界了，那在大乘经上常讲啊，破一品无明，证一分法身，那证一分法身就证入法界。啊，那由此可知，你得要断见思烦恼，要断尘沙烦恼，然后再破一品无明，啊，这就是科学家所讲的条件。啊，华严经上讲的妄想分别执着，啊，那你得放下执着，放下分别，啊，也要放一放，少许妄想啊，啊，妄想是无明啊，啊，也要破一品呐，啊，具足这个条件，时空没有了，啊，那是一真法界现前的。本来是一真啊，但是一念不觉而有无明啊，把一真呢啊立刻就转变了变得快呀，一变一切都变啊，就像什么呢？就像我们现在看这个电视荧幕一样，我们换一个频道，这个荧光幕上的这个现象立刻就完全变了啊！前面的现象的时候一丝毫也不存在，再换一个频道啊，又是一个境界现前了。设法界呢，就好比十个不同的频道啊。啊，这十个频道是怎样转换的呢？念头。啊，总的来说呢，就是觉迷啊，一念觉跟一念迷。啊，一念觉现出来的是四圣法界，一念迷现出来的是六凡法界啊，觉有差等，迷也有不同啊，有浅深不同，所以境界不一样。境界随着人的念头在变啊，那他为什么会随着念头变？大乘经论里面讲的很详细啊，像华严像楞严啊，非常难得了，现代科学家给我们在实验当中啊得到证明
人的意念能够叫物质啊产生不同的变化。啊，善念其最善最美的借镜给你看呐、啊，恶念呢，那是最难看的。显示出来，那么由此可知，物质的这个世界，物质是法性嘛。啊，发现的体不变，啊，决定不变的，它的相啊，随着人的念头变啊。四圣法界善念变的，我们佛法里面称为解脱境界。六凡啊，这是恶念变的，不善的念头变的。妄想分别执着，系缚的法界，啊，系缚。这是比喻啊，像绳索把你捆绑起来了啊，系缚都是捆绑的意思，你丧失了自由啊。啊，在六道里面确确实实啊，我们失去自由了。不但我们的身体失去自由，受许许多多的约束，我们的精神乃至于思想也失去了自由了。啊，为什么呢？钻进了许许多多的框架，不能突破。总的来说，无始劫来的业障习气造成的。佛在一切经论里面常常跟我们讲啊，这是苦果啊。啊，苦地是讲的世间之果报啊。啊，我们先前生活在这个世界，社会极不安定，无论在什么时候，无论在什么处所，没有安全感。啊，时时刻刻不知道有什么样灾难发生啊，天灾人祸变幻莫测，我们很不幸遇到这么一个时机因缘，但是这样的时节因缘对于修行人来讲呢，
胃肠没有好处啊。啊，那好处在哪里呢？处理心切啊，这个社会动乱了，想想啊，要想恢复到安定和平，好像看不出有这个迹象啊！啊，现前迹象啊，使我们感到这个社会灾难可能还要频繁，可能还要严重啊！正是李老师往生之前呢，给同学们所讲的，他说世间乱了啊，唯一的一条生路啊，就是念佛求生净土啊。这一句话提醒了我们，你要不肯离开这个世间，那你就有苦头受了。啊，这个世间能离得开吗？怎么个离法呢？哼，要晓得，这个世间是你自己业报变现出来的。不是从别的地方来的啊，自己变现出来的，就像好像我们看电视看到这个画面啊，很恐怖，很厌恶，很不喜欢，看到很难过，怎么换个频道嘛。啊，这个我们懂啊，啊，换个频道，啊，换个我们喜欢的节目，啊，同样是这么个道理，啊，我们要懂得赶快换频道，啊，这就是经上所讲的。若能转境，则通如来啊！啊，换频道就是转境界啊！啊，怎么个转法呢？要把我们恶念恶的思维、恶的行为，通通改掉，把它转换过来，转恶为善，我们的心善、思想善、念善、言善、行善啊，佛讲了，不容毫分不善夹杂，你这个频道就转过来了。啊，真转过来，真的一点不假。啊，你转过来，转过来，你没看到啊？你为什么没看到？你没转过来吗？过人是过人的境界。不可思议啊。换一句话说，过人是过人的频道。啊，大
当你转过来的时候，你这个身还在这个世间，但是你的境界确确实实跟从前生活的境界不一样了，啊，人事物都变了。你站在我身边，你说你胡说八道，啊，你说变了，我看没变了，跟平常一样啊，没错，我的这个法界变了，转变过来，你的法界没转变，你还停留在那一个频道，我已经转另外一个频道了。无量无尽的法界是重叠的，所以看起来好像是一样，感受完全不相同啊。没转过来呀，生烦恼啊，造恶业，受苦报啊。转过来之后，就是佛在经上讲的了，苦地啊，你有地无苦，没有转过来啊，根本就迷在里面，有苦无地啊。前面这个佛说的好啊，凡夫有苦无地，二乘有苦有地，大乘菩萨了有地无苦。所以看起来好像是个同一个画面，它受用不相同啊，啊，我们讲这享受不一样啊。啊，一个是乐受生智慧，一个是苦受生烦恼。啊，一个是也有苦受，也生小智慧，二乘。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晓得，苦，这个苦报啊，是从哪里来？要真正认识啊，六道凡夫哪一个不在这个里头受苦受难啊？啊，苦难有来有自，不是没有原因的，不是突发的啊。有因有苦，啊，不能不知道。啊，果里面有因，因里面有果。善恶不是定法。啊，全看你的念头怎么转。啊，为自己恶法，为众生善法。真正觉悟的人没有自己了，自己跟宇宙跟众生合而为一了。这个境界很深啊，但是是事实，决定不是虚妄的啊。心跟虚空法界融合成一体，身
跟刹土众生合而为一。对自己来说，圆满的荣辱啊。那么现在还有个身体在，那在不碍事啊，离事无碍，事事无碍嘛。那么这个身留在这个世间干什么呢？为一切众生服务，以真实智慧，以无量的善巧方便，觉悟众生啊！这就是大师因缘呐，帮助众生开悟。帮助众生了解事实真相，就是诸法实相啊！了解事实真相呢，自然就回头了。这个人生疑难杂症很多，通通解决了。都没有了。大乘教里头啊，所谓的从根本修啊，确实是高是妙关键。在我们自己会不会修当然这里面还有个缘分我们有没有这个缘分实在说呢，真正好学缘肯定有为什么呢？众生有感，佛菩萨就有应所以不怕没有这个善缘怕的是你没有善心真诚的善心你就能感得佛菩萨应现，岂不闻佛家常讲佛事门中不舍一人你一个人有真诚好善好学的心，求出力的心，佛菩萨如果不应化来帮助你，那经论上这个话不就成妄语了吗？佛菩萨哪有打妄语的道理呢？再给你说个老实话，佛菩萨无念无想为什么呢？跟法性合而为一了，就是法性法性变法界，变一切处我用我们的话来说，无时无地不在，所以我们起心动念自自然然就有感应。佛菩萨在哪里啊？佛菩萨从来没有离开你身边这真话一点不假了，所以你起心动念的时候他就去感应大家但是这个感应
经上讲的有四种，你不能不知道。啊，显感显应，显感明应，敏感显应，敏感明应。啊，大部分那个感应，你自己不知不觉。啊，世间人常讲我的运气不错，啊，运气很好。那个感应呢，是因为你自己没有觉察到。一切众生起心动念，啊，都能感应。非常迅速的跟法界虚空界刹陀众生起感应道交，比光比电还要快速啊！光跟电呢，跟这个念头不能比啊！啊，太阳的阳光从太阳发射到达地球8分多钟啊，现在我们知道啊，有很多星球非常明亮啊，它的光发出来达到地球10万光年、20万光年。用光的速度走1年做单位，这是天文上面的这个距离的单位，用光年啊。几百万光年，我们这个念头一念就到了。哪有那么长的时间呢？我们的念头超越时间，没有先后啊，念头一生就到了啊，而且是遍周法界啊，我们现在的话讲周遍宇宙啊，念头一念一动就周遍宇宙。现在我们用个科学家的话来说吧，思想波现在不是讲电波吗？无线电波、光波，我们的思想波一动就周遍宇宙光做不到，电也做不到光跟电要周遍宇宙啊，那不晓得要多少亿万年宇宙没有边际不知道要多少亿万年呢。但是念头呢，念头才起就圆满了，这个要懂得了不能不知道所以我们给法界虚空界无量无边诸佛如来无量无边众生其感应道交，那是在一念之间的华严上有几句话了，看到很好懂，意思太深太深，那就是一即一切，一切即一这个一不是专一，任意
啊，一个念头如此，一个物质也如此。啊，这一个物质像华严经上讲的一微尘，微尘是物质，周不周边法界周边，这我们在华严经前面念过了。啊，一微尘里面有法界，所以它没有大小啊。啊，微尘里面世界跟外面世界一样大。世界没有缩小，微尘没有放大，没有大小，没有空间，没有时间，啊，这叫法界，这叫法性，法性法而如是啊，啊，法性现象，我们就叫它做。发生啊，就叫它做发心土啊，这桩事情古德常讲为正方知啊，我们今天没有正啊，我们今天能知道一点是佛在经上讲的啊，所以我们今天这个知，这个知啊，是解知。啊，解悟啊，不是正悟。那正悟自己得受用，自己得受用。啊，得这个受用，那就是我们一般人讲神通广大了。啊，六种神通圆满具足。啊，那是什么？那是正悟。啊，我们现在了解的也相当深入了，但是我们六种神通没现前，啊，这是解悟，啊，解悟要通过行，然后就有证，啊，行是什么呢？行是决定，啊，证悟呢？证悟是智慧现前。那么现在行是最关紧要的课题了啊，怎么行呢？依教奉行啊，特别是掌握到行门的纲领啊，张家大师教给我们的是看破放下啊，放下看破啊，我向他老人家请教从哪里下手啊，他给我说布施，布施就是舍啊，务必要把一切妄想分别执着舍掉，你的行就圆满了，行圆满呢，那就是正。正什么呢？正你所解的啊，你所理解的，到那个时候正实了啊。用我们最容易体会的这个境界来说，空间没有了，时间没有了，你能把这个证实啊？空间没有就是距离没有了，极乐世界在哪里？就在现前。阿鼻地狱在哪里？也在现前。不可思议啊！啊，真的叫不思议解脱
境界。佛在《华严经》上说的，这个话话里头有话。只要你不思不意，这个境界就现前；你要有思有意，这个境界就不能现前，那个境界就变了。所以叫不可思议。思是什么呢？妄想、念头，你还有念头。意的时候呢，你还有言说。所以大乘经上常讲啊，言语道断呢，心行处灭。言语道断，意没有了；心行处灭啊，思没有了，叫不可思议。所以不可思议啊，就是言语道断，心行处灭。发心的真相就现前了，也就是告诉你的时候，空间没有了，时间没有了，大小没有了，我们今天所有一切讲的相对的通通都没有了，相对的全都没有了，叫一真的。这个时候得大自在了，这个时候你的身心就是发心，心是发心啊，这个身心是发心啊，在佛法里叫做佛心啊，身是发心啊，换个名称叫发身。佛心遍一切处，周遍法界，法身周遍法界，有没有形状呢？没有形状。虽然没有形状，它不是物质，它能够随一切众生感应现色相，就像大经里面讲的，应以什么身示现，它就现什么身，绝对没有起心动念，起心动念就没有这个能力了，这个应现叫自然的，自然而然，法而如是。入这个境界我们是在大乘经教里头经过很长时间熏习才有这样的认知这个认知佛法里面讲二障啊，破所执障至少我们可以说所执障轻但是现在不能证入，不能证入是什么原因呢？烦恼障重跟世尊当年在世阿难尊者一样。你看阿难听世尊讲楞严经讲到第三卷楞严会才讲三分之一了，阿难尊者觉悟了，开悟了，他那个悟解悟不是真悟因为他所证得的那个时候在出口阿难尊出口所以他是解悟
啊，我们看祖师大德给我们的说明啊，《楞严经》的注解啊，那就是给我们说明：阿难尊者是俗智障轻，烦恼障重啊。富罗那尊者听到阿难这个设计赞佛，非常惊讶啊，他是四国罗汉，世尊所说的他听不懂啊，阿难开悟了他没懂啊。他能证得四果啊，所以古大德给我们讲，富罗那是烦恼障轻，俗智障重，他跟阿难恰恰相反。啊，那么两个人念佛求生西方净土，给你说，富罗那僧的品位高，阿难品位低。啊，但是在极乐世界，花开见佛，肯定阿难在前，富罗那在后，可妙啊！悟性高啊！啊，这个悟性高到极乐世界，破烦恼障不难。啊，所以花开见佛悟无生呢，肯定在阿罗汉之上。啊，阿罗汉是不能跟他相比的。啊，那么这种情形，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啊，只要你很冷静观察，啊，周边一切同参道友大众，你心里就很清楚很明白。啊，他是属于哪一个典型的？啊，阿难一个典型的，还是富罗那一个典型的？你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所以首先呢，要认识我们现前处的环境啊，这个要有真实的认知啊，认识清楚了，你一定会生起出离心，我要把戏服解脱啊，解脱跟这个戏服恰恰是相对的啊，戏解开了，服就脱掉了，脱离了啊，真实的解脱，究竟的解脱，我们要认识清楚啊！世尊教导我们的，求生净土啊！你看，世尊在《净土三经》里面。一而再，再而三，三而四，劝我们啊，发愿念佛求生弥陀净土啊！不但释迦牟尼佛劝我们，释迦牟尼佛告诉我，十方世界没有一尊佛不劝人
求生极乐世界。啊，所以他赞叹阿弥陀佛，光中极尊，佛中之王啊！啊，释迦牟尼佛如是赞叹，那就说明十方一切诸佛如来在大众当中啊，都是这样赞叹阿弥陀佛的。虽然佛佛道同，无有高下了，但是一切诸佛偏赞阿弥陀佛，不是没有道理啊。啊，弥陀净土啊，容易生呐、啊。生到弥陀净土啊，正如法界。比在他方诸佛会下修行呢、啊，不知道要快多少倍呀、啊。所以连华藏世界文殊普贤都发愿求生净土，这是给我们树立最好的榜样。所以我们要想永远啊，在这一生当中永远脱离习福啊，净宗是绝妙的法门。所以念佛堂念佛不能间断啊！为什么叫你听经呢？听经你有悟处，听经提醒你，警策你啊，使你知道你的前途一片金色光明啊，你这个功夫用的越用越欢喜啊，越用感应就现前啊，感应虽然现前不要理会啊，楞严经上面所说的啊，不要执着是好境界啊，执着呢，执着的境界就不好了。境界现前，见而不见，听而无听，绝对不要放在心上，好境界。过去慧远大师啊，在庐山念佛堂曾经三次见到西方极乐世界，他从来没有给人提过，真的是若无其事。到往生那一天他才说啊，他告诉大众啊，极乐世界已经现前，我已经看到了啊，佛来接引我了，这个境界过去曾经见过三次，走的时候再告诉你，没走的时候绝对不告诉你啊。如果你见到这个境界生欢喜心，到处给人说啊，人家都称赞你，哎呀你很了不起啊，你自己也觉得了不起，临命终时境界不能现前，去不了了，你自己造成障碍了。所以有很多人真用功，为什么境界不现前呢？佛清楚啊，现前你受不了啊，你沉不住气啊，反而把你功夫破坏了，所以不现前啊。这个诸位要记住，
现不现没关系。啊，果然现前，你一定要向古来大德。啊，一丝毫表现都没有，一句话也没有，那对。啊，有一点欢喜心，到处给人讲，我见到什么见到什么。你见到魔境界，不是佛境界。啊，这个不能不知道啊！啊，要想当生解脱，当生出离三界六道，啊，这些理事不能不明了。现在时间到了。